大家好，我是橙子。今天一到菜市场就被这个番石榴香味吸引了，这种软软的味道特别香。今天的番石榴好便宜啊，才2块钱一斤。这条街有很多人摆摊卖自己家种的蔬菜水果，这些虽然不好看，但是呢，真的又好吃又实惠。这个南瓜叶我挺喜欢吃的，也才2块钱，拿一把。还买了一点虾，叫老板去了壳，等一下给小朋友做虾饼。这块中梅等一下剁了做丸子汤，还有点新鲜的鸭头、鸭翅、鸭脚，就焖来吃。南瓜叶已经摘好了，这个西红柿跟蘑菇呢是用来煮丸子汤的，给它先泡一会儿，等一下再清洗。今天的菜都挺简单的，就是这个鸭需要一点时间，所以先给它煮烂，冷水下锅，放点姜片、米酒、飞水，煮出水沫之后捞出来清洗干净。起锅烧油，把洗干净的鸭头、鸭脚和鸭翅膀放下去炒干水分，炒出香味。炒到皮有点焦黄之后，放点姜片、花椒，再来多一点的生抽调味。看我放生抽这个姿势，肯定很多人要叫我生抽姐啦。湛江这边确实挺喜欢用生抽来调味的，白切鸡鸭呀，还有白灼的，一般都会蘸生抽来吃。1个月怎么也得2壶生抽。把鸭头、鸭翅这些转到炖锅里面，小火炖上40分钟左右，给它炖入味一下。虾仁清洗干净之后，放点姜片和葱段，抓匀之后给它腌制10分钟左右。做丸子的肉馅用手剁更好吃，嫌麻烦呢，也可以直接用机器打。加入适量的生抽、蚝油，一点盐，再来点胡椒粉，淋点花生油调味。小碗里面的是葱姜还有花椒，泡的一点葱姜水，因为我们家小朋友不吃姜，多搅拌一下，给它搅拌上劲。有的人说做丸子总是会散，要么就是没有搅拌上劲，要么呢就是葱姜水加的太多了。起锅烧油，把切碎的西红柿放进来炒一下，炒出汁之后加入适量水进来，作为一个汤底。湛江这边天气太热了，煮一个酸酸的汤开一下胃，然后呢把撕好的蘑菇放进来，肉丸子挤进来之后，把番茄也倒进来，煮熟之后呢放点盐，再来一把葱花调味就可以啦。我们家小朋友特别喜欢吃这个丸子汤，又简单又好吃。虾腌好之后用刀这样给它拍一拍，这样拍出来的比剁的更 Q 弹一些。加一点盐、生抽、胡椒粉调味，然后呢用刀背给它剁匀。这里是一点切好的马蹄碎跟胡萝卜碎，给它放到剁好的虾肉里面，再加一点花生油进去拌匀一下。拌匀之后给它团成一个小饼的形状，锅里面放油，把它放进去慢慢的煎，煎到两面金黄，里面熟透就可以出锅啦。鲜嫩多汁又 Q 弹的虾饼就完成了。我们家2个小朋友，只要你把菜做的不像菜，像零食，他们就非常爱吃。起锅烧油，放点蒜下去，把南瓜叶放进去炒软，加适量生抽和盐来调味。在我们湖南炒南瓜叶是会放点干辣椒的，如果能吃辣的话，放点干辣椒去炒，味道会更好。鸭翅、鸭脚这些也焖的差不多了，放点蒜苗进去，再焖半分钟就可以出锅啦。这个做法虽然简单，但是味道挺好的，你们可以试一下。菜全部完成就可以准备开饭啦。